2005年两会呢开始这个接触，到今年呢已经这个3年了，在这个协会领导和这个协会这个各位同仁的这个共同的这个大力的推动下，今天呢我们在此举行这个两会的这个兄弟会的这个签约仪式。我想呢，这个两个会的签约仪式呢，主要这个达成这个意义，达成这个这个兄弟会的这个签约呢，可能主要是这个三个目的。第一个呢，这个共同的推动这个两会的这个发展；第二一个呢，为在座的这个各位会员呢提供一个更好的服务；第三个呢，这个共同的推动两岸的这个我们电视这个技术行业的这个和这个内容行业的这个共同的一个进步。在此呢，我们能在这儿做这个签约仪式，首先我们要感谢一个人，我们这位这个老兄呢，为我们两会的这个达成今天的协议呢，起了一个关键的作用，是我们的一个红娘，并且在这个3年的过程中，为此付出了这个非常大的心血。那他就是我们的这个邱 Sir， 让我们以掌声为我们邱 Sir。我们两位从2007年，我们已经有连续3年来参加这个 BIRTV 这个展会。在双方的努力下，我们一年比一年进步成长。这里特别要感谢的黄秘书长，还有两会副秘书长的全力支持，还有张主任的辛劳奔波。当然，随着的小角色功不可没。这回两会能有共识，相互达成协议，进行兄弟会的签约，希望未来在两会的合作之下，能够创造双赢的局面。谢谢大家。我们俩可通过我们的努力，防止战争，长久的和平。今天我们两会第一届友好协会，就是实践两位党的领导人的共识。我希望通过这次第一届议事，使我们两会走得更近。我们兄弟协会本来两岸就是同胞兄弟，我们应该是兄弟的平方，我们应该做得更好，来实践两党的领导人的共识，让我们团结起来，为中华民族的复兴，为我们两岸的广播电视的发展繁荣，为我们两岸人民的幸福生活，我们一起努力。谢谢大家。谢谢这个黄秘书长。下面请两会领导这个上台请。下面的环节是这个两岸协会互换礼品。这个是手工刻制的一个铜牛，这个寓意着是希望这个协会在杨理事长的领导下，这个牛气冲天。这个祝我们在座所有的这个台湾的兄弟们的生意这个牛气冲冲天，然后这个祝我们两岸的这个广播电视的这个行业发展这个牛气冲冲冲天。谢谢。
下面这个为我们今天的签约仪式，我们准备了香槟，然后给大家上，让我们一起为我们两岸的这个更加美好的明天吧。